啊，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啊，我看到那个街道上啊，水啊，在膝盖那个位置上啊，在膝盖那个位置上，好像那个水啊，夜里边凉凉的水啊，凉凉的水啊，好像那个心里有点担心了，担心那个水啊，担心水的时候好像呃担心它的时候能量就被它吸走了，热量就被它吸走了，这个能量指的热量，热量吸走了，吸走了以后，担心的时候啊，就把那个热量就被水吸走了，心里想着这个街道上的水啊，操纵着这个水的时候，就把热量就吸走了，你说个，哎呀，那个水也不算大，那个水也不算大。不用我去操心了。不用我去操作。说不用你去操心的时候，然后那个，你那个注意力不到那个水上去的时候，它不再吸走你的那个热量了，不再吸走你热量，就慢慢慢慢，热量就恢复回来了以后就不咳嗽了啊，是这样好的，的啊好的。啊。